你知道吗？在800光年之外，有个看不见的反物质工厂正在大量制造高能正电子。这些微小的反物质粒子在宇宙中穿梭，不断撞击我们的地球。在很长一段时间里，我们都不知道这个奇怪的源头存在。大多数轰击地球的正电子完全没被探测到，而是被我们地球大气层给吸收了。直到我们开始从地球之外的地方观测，这才注意到它们的存在。2011年 ，NASA 的阿尔法茨普仪，这个是安置在国际空间站上，位于约322公里高空的尖端粒子探测器被启动了。它发现了什么？你猜对了，就是正电子。这些亚原子粒子的存在其实早有预料，但它们的数量却超出了我们的预期。探测到的正电子数量极为庞大，像自然放射性衰变和宇宙射线这类常见源头已经没法给出合理解释了。那它们究竟来自哪里呢？直到最近，我们才追踪到这场宇宙反物质雨的罪魁祸首，而这要归功于另一项高能发现，一个名叫 Geminga 的奇特伽马射线迷雾。它最早在20世纪70年代被发现。这个神秘的伽马辐射源究竟是什么？它和撞击地球的大量高能正电子又有什么关系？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探究 Geminga 的神秘信号。几十年来，它的伽马辐射一直让天体物理学界为之着迷。在北半球的双子座天区里，夜空中正发生着一些奇怪的事。1972年 ，NASA 的小型天文卫星2号 SAS-2 发现了一个未知的伽马辐射源，但受限于当时的技术，它最多只能把辐射源头定位到银河系的这个广阔区域。所以这个辐射的真正源头在恒星中隐藏了几十年。不过科学家还是为它起了名字。1976年，意大利物理学家比尼亚米给它取名 Geminga。他的一生都在研究这个天体。Geminga 这个名字是由 Gemini 和 Gamma 组成的，这反映了它所在的区域和它所发出的辐射类型。在比尼亚米的米兰方言里， Geminga 还有它不存在的意思。给这个源头不明的伽马射线迷雾取这个名字再合适不过了。直到1983年，比尼亚米和他的团队终于迎来了重大突破。他们用爱因斯坦 X 射线卫星探测到了 Geminga 发出的微弱 X 射线信号。这意味着，虽然还不知道它的确切位置，但他们缩小了搜索范围，离找到 Geminga 的藏身之处更近了一步。但核心问题，它到底是什么，仍然没有答案。天文学家们只能对这个源头的真实性质做些模糊的猜测。这个转机出现在1991年，他们又一次幸运地有了新发现。2个不同的探测任务都发现了 Geminga 发出的辐射，而且这些信号不是持续的，而是脉冲式的。第一个发现来自德国制造的 X 射线望远镜 Rosat。Rosat 首次探测到 Geminga 的 X 射线信号是脉冲式的，而不久之后 NASA 康普顿伽马射线天文台卫星上的高能伽马射线实验望远镜 Egret 也在伽马波段证实了这种脉冲信号。这些相互补充的观察结果不仅证明 X 射线和伽马射线都来自 Geminga， 还第一次揭示了 Geminga 的真面目。它的脉冲周期是 0.237 秒，以每秒略多于4赫兹的速度绕轴旋转，表现的就像一颗脉冲星。脉冲星是中子型的一种，它转得飞快，会发出辐射束，像宇宙中的灯塔一样在太空中扫过。从银河系的各个角落看，大多数脉冲星会发出无线电波脉冲，频率从每分钟几次到每秒700次不等。而在90年代初，这类脉冲星超级罕见。要知道，在 Rosat 和 Egret 之前，人类只发现过另外2个高能伽马射线脉冲星：蟹状星云脉冲星和船帆座脉冲星。而且，蟹状星云和船帆座脉冲星在几个关键方面和 Geminga 不一样。首先，这2个脉冲星除了伽马射线，还会发出无线电波，所以用射电望远镜就能观测到。所以，如果 Geminga 是脉冲星，那它将是人类发现的第一颗射电静默的脉冲星。它只发出足够强的伽马射线和 X 射线，能被这2个波段的望远镜观测到。其次，蟹状星云和船帆座脉冲星周围都有各自的星云，它们是由超新星爆炸后留下的残骸，但 Geminga 却没有明显的星云存在。那么为什么 Geminga 这个强大的伽马射线源能成功躲过我们的射电望远镜？它的星云去哪了？还是说它根本就不是一种脉冲星，而是另一种类型的天体呢？关于第一个问题，部分原因是我们之前的观测方式不对，受限于当时的技术，也因为我们对这类恒星以及的射电辐射理解不够。要知道，
射电脉冲星可以在一个非常宽的频带内发射射电波，从低至17兆赫兹到高于87吉赫兹，差不多覆盖了一半的射电频谱。但不是所有频率都能在太空中顺利传播。尽管从70年代起我们就知道，射电脉冲星的辐射强度通常在100到200兆赫兹之间达到峰值，在这个波段它们本身最亮，但星际介质、天空背景温度以及电离层的影响会让低频信号在穿越太空时衰减，导致信号非常微弱，更难探测到。由于这些无线电信号太弱，大多数射电望远镜并没有将其作为目标进行探测，而是把范围限定在430到1600兆赫兹之间。如果 Geminga 的表现符合这类天体的预期，这样做倒也没什么问题。然而 Geminga 并没有按常理出牌，直到1997年，科学家才弄明白怎么回事。俄罗斯普希诺射电天文台的3次独立观测，用灵敏的穿刺天线探测到了 Geminga 发出的极微弱脉冲。这些微弱的射电脉冲频率在100兆赫兹左右，这就解释了为什么之前搜索 Geminga 的射电观测都一无所获。原来 Geminga 没在故意躲着我们，它一直在发信号，只是我们没找对观测方式而已。同年，已故天文学家吉尔带领的团队提出一种理论， Geminga 看似射电静默，可能还有一个原因和它的磁场有关。模型显示，无线电波可能在脉冲星的磁层里被吸收或折射，只留下100兆赫兹左右的微弱脉冲能被探测到，这就导致它在大多数望远镜使用的较高射电波段里显得很安静。确认 Geminga 是脉冲星，而且是伽马射线脉冲星，是一个重大的突破。事实上，它99%的辐射都在伽马波段，是我们银河系中最亮的伽马射线源之一。事实证明，它是一颗质量比太阳大好几倍的恒星，在约35万年前爆发后留下的残骸。但它相对的射电静默和明显缺失的星云，并不是这颗脉冲星唯一奇怪的地方。当意大利天体物理学家，包括 Geminga 的命名者 Bignami 比较了来自欧洲南方天文台 ESO 3.6 米望远镜、新技术望远镜和加拿大、法国、夏威夷望远镜的观测数据时，他们发现 Geminga 在运动。更重要的是，它的速度异常快，大约是每年 0.2 角秒。这里说明一下，角秒是一种非常小的角度测量单位，当我们需要比度更精确的测量时，就会用到它。1度等于60角分，1角分等于60角秒。在天文学中，角秒常用来描述天体在天空中的移动幅度。从我们地球的视角来看，如果以月球绕地球的轨道画一个圆，这个圆周有360度。所以在任何时候，假设地平线没有遮挡，你能看到的天空大约有180度。从地平线到天空的正上方是90度。伸出小拇指，伸直胳膊，闭上一只眼睛，小拇指尖大概能遮住天空中1度的范围。下次在晴朗的夜晚试试，你会发现小拇指能遮住月亮，因为月亮在夜空中的视直径只有约半度，也就是31角分左右。Geminga 每年在天空中移动 0.2 角秒，听起来可能不多，但从地球视角看，普通恒星每年的移动幅度只有几千分之一角秒。不过，尽管 Geminga 距离我们800光年，它在短短1万多年里，在天空中的移动距离就能达到30角分，这就相当于月亮的视直径。换句话说，这颗恒星残骸正以近210公里每秒的速度在银河系中飞奔，它正朝着双子座和天猫座的边界移动。以目前的速度 ，Geminga 还会在双子座待上50万年，但之后可能就得换个名字了。不过，这颗神秘的脉冲星还有更奇怪的地方，它极快的速度造就了另一个科学家即将发现的特征。当它在太空中疾驰时，身后留下了2条幽灵般的 X 射线轨迹，在太空中延伸了3万亿公里。就像我之前说的，尽管这颗高速移动的脉冲星几乎不发无线电波，但它却在伽马射线和 X 射线波段表现得极为活跃。1999年，欧洲航天局发射了 X 射线多镜面任务卫星 XMM 牛顿，用来更深入地观测 X 射线宇宙。4年后，帕特里奇亚·卡拉维奥带领的团队发现了这些彗星状的 X 射线轨迹，它们的形状和亮度部分可以用 Geminga 在太空中移动产生的冲击波，以及它作为脉冲星的旋转来解释。但这些轨迹还揭示了另一个特征 ：Geminga 巨大的质量。Geminga 直径只有约20到30公里，却极度致密，质量相当于1.5个太阳。打个比方，如果拿一勺子中子星物质，
它的重量约有40亿吨，相当于1万座帝国大厦的重量。当这个高密度、大质量的天体在低密度的星际介质中高速穿行时，会把星际介质和自身携带的磁场压缩到原来的1/4。同时，中子星不断的旋转会创造一个环境，其中的电子及其反物质对应物正电子可以被加速到极高的能量，强大到足以发出高能伽马射线。虽然这些电子大多以伽马辐射的形式从脉冲星逃逸，但有些会被捕获，在增强的磁场中做螺旋运动。从计算机模型的图像中可以看到，这些尾迹沿着 Geminga 三维冲击波的边缘飞驰，就像船在水中行驶留下的尾流。只不过这艘船比太阳还重，而尾流是由极高能的 X 射线组成的。但 Geminga 谜题的最后一块，直到2005年才被揭开。它的星云是一个中性氢气体壳层，半径为 0.4 秒差距，属于我们所说的脉冲星风云。这种星云是由脉冲星磁极发出的等离子体风形成的，这些等离子体由带电粒子组成，能被加速到接近光速，围绕在脉冲星周围，形成发出强烈 X 射线的高能粒子星云。确认Geminga有星云后，它作为脉冲星的身份终于得到了最终证实。但钱德拉天文台进一步研究后，发现了更多线索。除了观测Geminga，钱德拉还观测了另一颗脉冲星 B0355-54。通过对比这两颗脉冲星，天文学家们找到了Geminga缺失射电脉冲的另一种可能解释。从表面上看，这两颗脉冲星非常相似，它们的年龄大约都是50万年，并且每秒旋转约4到5次。但如你所知，Geminga主要以伽马射线脉冲的形式被观测到，没有明亮的射电辐射。相比之下，另一颗脉冲星则没有伽马射线辐射，反而是目前已知最亮的射电脉冲星之一。这两颗脉冲星如此相似，为什么在我们眼中却差别这么大？答案可能很简单，就在于每颗脉冲星相对于我们地球观测者的朝向。天文学家认为Geminga 和脉冲星 B 的图像揭示了它们的自转轴，也解释了为什么不同脉冲星会有或没有射电和伽马射线脉冲。和地球的磁场一样，这两颗脉冲星的磁极都靠近自转轴，射电脉冲数就是从这些磁极发出的。你可以这样模拟：拿一个泡沫球，从中间穿过一根小木棍，泡沫球代表脉冲星，从两极发出的射电波束就像木棍两端伸出来的部分。当你让球绕着木棍旋转时，中间就形成了赤道。为了模拟自转轴赤道附近的伽马射线源，你可以在纸盘上剪个洞，套在泡沫球上，这样就有了一个从赤道向各个方向发射伽马射线的圆盘。对于Geminga来说，纸盘的边缘正对着我们，这意味着伽马射线正朝着地球而来。但对于脉冲星 B， 它相对我们的位置角度不同，就像我们正看着纸盘的平面，伽马射线垂直于我们的视线方向传播，所以没到达地球。再看看钱德拉拍摄的两张图像，左边是 Geminga， 右边是脉冲星 B， 旁边还有艺术家绘制的天文学家认为的各自脉冲星风云图像。在脉冲星 B 的图像中，长长的蓝色尾迹代表从两极发出的射电喷流，就像两端伸出的木棍，只不过不像木棍那样笔直，因为脉冲星 B 在太空中移动速度太快，这些喷流被向后弯曲，随着脉冲星移动而拖在身后。再看 Geminga 的图像，图中两侧长长的双尾迹就是射电喷流，也随着它在太空中疾驰而拖在身后。但这次这些喷流没有几乎正对着或背对我们地球的观测点，而是偏向侧面，没有指向地球。所以当天文学家观测Geminga时，能看到自转轴赤道发出的强烈伽马射线，但射电喷流偏向侧面，所以观测不到。而观测脉冲星 B 时，情况正好相反，射电喷流几乎正对着地球，而赤道的伽马射线源却没对准地球。有时候最简单的解释就是正确的解释。这也终于让我们回到了那个困扰科学界几十年的谜题：为什么会有异常多的反物质轰击地球？10多年来，国际空间站上一直安装着一个叫阿尔法磁谱仪 AMS-02 的粒子探测器，它收集关于反物质、暗物质和宇宙射线源的信息。顺便说一下，宇宙射线是高能粒子、原子碎片，它们几乎以光速在太空中穿行，它们可以由太阳、超新星爆发或其他宇宙活动产生。2013年 AMS-2 实验的首批结果公布，
这个探测器记录了超过40万个正电子，这是迄今为止收集到的最大规模的宇宙射线正电子数据样本，让全球的宇宙射线正电子数据总量增加了100倍。多年来，许多天文学家和物理学家都希望这种反物质过剩可能是暗物质湮灭的副产品，能为这种神秘物质提供线索。毕竟，暗物质可能占宇宙的27%左右，但我们仍然不知道它是什么。和普通物质一样，暗物质有质量，占空间，但它似乎不会吸收、反射或与光相互作用，至少不是以我们能探测到的方式。有些理论认为，暗物质可能由尚未发现的粒子组成。不管是什么，科学家们都寄希望于国际空间站上检测到的这些反物质过量能够为暗物质的真正性质提供线索。可惜他们失望了。科学家们对数据研究的越深入，真相就越清晰。这些正电子最可能的来源其实是脉冲星。天体物理学家早就有过这种猜测，但直到2017年都没有证据支持。最终，高海拔水切伦科夫伽马射线天文台 HAWC 为这个假设提供了证据。他们发现 Geminga 周围有一个小型伽马辐射晕，其能量是我们肉眼可见光的数万亿倍，在5到40万亿电子伏特之间。这种辐射通常由正电子产生，这是第一个真正的观测证据，表明脉冲星可能是正电子的来源。脉冲星周围自然会形成电子和正电子的迷雾，这是由恒星强大的磁场导致的。这种强磁场会从脉冲星表面拉扯粒子，并将它们加速到接近光速。科学家认为，这些被加速的正电子和电子随后会与星光碰撞，将光提升到更高能量，然后以观测到的伽马射线晕的形式辐射出去。但根据 HAWC 团队观测到的晕的大小，Geminga 的正电子很少有足够的能量到达地球，所以他们认为过剩的正电子一定有更奇特的来源。直到几年后，迪毛罗带领的团队有了惊人的新发现。他们利用费米太空望远镜的大市场望远镜10年来收集的 Geminga 伽马射线数据，发现了 Geminga 发出的一种壮观光芒，比科学家之前见过的任何光芒都要大得多。这个巨大的椭圆形伽马射线晕能量为100亿电子伏特，在天空中占据了20度的范围，和北斗七星所在的区域大小差不多。而且不止如此，在更低能量下，伽马辐射的范围更大。如果我们能用肉眼看到它， Geminga 的伽马射线晕会占据天空的主要部分，面积是满月的40倍。有了这个新发现，天体物理学家们发现 Geminga 晕的大小意味着颈椎一颗脉冲星就可能贡献了地球附近探测到的20%的过剩正电子。由此可以推测，其他脉冲星很可能是剩余过剩反物质的来源。这个解释虽然没有解开暗物质的谜团，但无疑是一项重大发现。1967年，伯奈尔发现了第一颗脉冲星，当时人们还以为那些规律的信号可能是外星生命发出的。从那以后的近60年里，我们已经发现了数千颗脉冲星，对这些中子星的理解也随着每一次发现而加深。自从1991年 Geminga 被确认为第3颗已知的伽马射线脉冲星以来，借助 NASA 的费米任务，我们现在已经发现了超过300颗这类脉冲星。但考虑到 Geminga 总能超出预期，推动科学发展，我愿意相信这颗脉冲星还有更多秘密等着我们去发现。